图集邓紫棋台北开唱，红色战袍小露深沟。邓紫棋台北演唱会，图记者叶整勋社，20001803.23。香港歌手邓紫棋今23日在台北林口体育馆开唱，这是邓紫棋台湾演唱会的首场，吸引爆满观众到场来先睹为快。而邓紫棋一出场就身穿红色战袍打秀美腿，搭配高亢的嗓音，让全场歌迷陷入疯狂。新闻授权来源 Now News。